时事报为您播报。距离美国中期选举投票只有两天了，选举结果不仅将影响川普后半任期，还将牵动2020年总统大选。美国当地时间周五，总统川普出席了一个竞选集会，发表演讲时说，首次公开承认共和党可能无法在国会众议院内保住大多数席位，失去众议院的控制权。不过，川普表明，即使出现这样的情况，他也不会感到太担心。显然，参院才是他的目标。川普在西弗吉尼亚出席集会时说，失去众议院的控制权可能会发生，因为他无法亲自到所有选区拉票，但他表明自己并不特别在意。他说，不需担心，我会想办法。上个月，川普曾向福克斯新闻表示，对共和党控制众议院信心满满。事实上，从川普在过去六日走访11个竞选集会当中，几乎所有都是参院战情激烈的地区，可见他较紧张参院选情。各种原因是参院负责确定联邦最高法院大法官、内阁成员及驻外大使人选。目前参院形势显然对川普有利。这次改选的35个参院议席中，只有9席原属共和党，民主党要保住的26席中，有10个位于两年前总统选举中川普胜出的州份。至于众院435席全部改选，民主党要取得控制权，需在原有议席之上从共和党手中抢得23票。自二战以来，在任总统所属政党在中期选举时，平均会在众议院失去29席，投票率会是关键。4年前只有20%的年轻选民投票，而自2016年后，年轻选民的投票意愿明显增加，至少有28个州的投票人数较4年前多，有个别州的提前投票人数甚至接近2年前大选水平。有分析估计，中期选举最终投票率或高达罕见的50%。以上是柳晨为您播报的新闻时事报，感谢收看明镜电视。